接下来，我们这个 section 呢是关于 NFC 的防走失手环。那我们有请到远从屏东而来的毕家市基金会执行长周文珍周姐来为我们说明一下 NFC 到底是什么样的技术，它怎么样子跟协寻老人去做一个连结呢？欢迎周姐。谢谢。我刚刚一直在后面就讲说，一定要叫我周姐吗？这样子不是吃了大家的豆腐吗？<笑> 那其实我想先请问一下大家，就是说知道说目前有爱心手链可以申请的，请举手，因为大部分都是我们的团体嘛，好，谢谢，请举手的伙伴继续举着，你知道有什么是 NFC 的，在今天前一个讲者还没讲之前，刘义成刘董事长还没讲之前，你就知道的，请继续举手，谢谢，等一下 NFC 就由你们讲。 <笑>好，那其实我们这一段的说明呢，开发缘起的部分会由跟大家分享。那至于就是开发的历程，会由毕家市基金会的执行长黄兆胜黄执行长来跟大家分享哈。那其实我们对防走失手环跟大家认识的一样，就是它其实是既然它叫防走失嘛哈，就是迷路的时候会用到。那谁最容易迷路？所以我们就问了一下 Google， 那很快的时间里面就它搜寻出非常非常多有关失智走失的。 这个题目，它甚至我们看到最近一两个月当中，我们都还有看到新闻当中有讲到，就是老人回出去了，那就找不到家这件事情。那我们在做这个题目的时候，我们也很想知道，到底现在一般上班族或者一般像你我一样的需要面对就是照顾父母的人，那我们到底最担心的是什么？ 好，那我们就看见，就是在我们的调查里面发现，就是65岁以上的轻度的这个罹患轻度失智症的盛行率是 4.97% 在我们回答的填问卷回答里面发现，其实我们患有失智症的患者大概就有4%左右，其实跟我们的这个盛行率的这个比例是类似的哈。那也就是说，大概我们预估就是有65岁以上有失智症的患者大概计有20万名。 那这样的一个速度其实一直在增加当中，在 2010年当中，全球大概就有3000多万名失智症，而且以它的这个成长速度，大概每4秒钟就有一个新的罹患的病人产生哈，所以失智症会是一个全球性很重要的一个照顾议题。所以在照顾上面来讲，那对大家最担心要照顾父母的什么样的题目呢？其实，在出门迷路这件事情，也是在这前四名，就是在担心里面的前4大项之一。 那因为失智症它其实跟它是一种疾病啊，那这个疾病里头，它最大的一个跟其他疾病最大的不同就是它有认知的障碍。那它可能我们看到失智症的几种征兆里面，还有认知的障碍，有情绪的变化啦，有行动能力的障碍等等的。但是我们就在想说，那对民众来讲，失智症的这些症兆里面，什么是民众可以参与的？其实就是帮他找回回家的路这件事情，是民众可以一起来参与的。那失踪的老人家有80%以上是失智症患者。 那在我们的调查里面又看到，大概有2%的人他表示说，他的亲人啊，他的成年亲人当中曾经有走就迷路的经验，24%等于什么？24%就每4个人当中就有一个人他的亲人曾经有过这样子的一个失踪的情况，就是走失的经验。那我们看到就是，那走失以后怎么处理呢？在香港的一个调查，2007年就看见，就是说，那我们觉得很难过的，就是很高比例的人就会禁止长者单独外出，禁止长者单独外出这件事情，就会不利于我们发展所谓的成功在地老化这件事情，也就让很多失智症的患长者或者是患者，他就很难他的家庭里头的照顾就会被限缩在家庭，他的社交生活就会更少。 所以我们就在现况里头找创新的路，到底失智症人口这么多，然后失智症的这个预防的方法有哪些？那现在我们大家都知道的爱的手链，它的涵盖率又是如何？我们在推动爱的手链里面，在这件事情当中，它有哪一些除了其他的替代方案？那这些替代方案它的优缺劣势又是什么？另外一个很重要的就是，失智症的家庭照顾，它已经是一个家庭照顾一个很重很。 很大的成本了，所以我们任何一个solution，它的我们要考虑到说负担，就是使用者的负担。好，那目前呢，预防走失有哪些解决方案？这几个解决方案可能都是我们在服务对象里头常常会用到的。比方说，我们的自愿按捺指纹这件事情，哈，你可以到警察局那边去按捺指纹，或者是有人担心说按捺指纹以后有各自的问题等等的，所以有些家人他里头。 他容易走丢，容易迷路的，其实不是只有失智症的长者，其实比方说像小华去哪里的小华。
好，那比方说爷爷的秘密情人的爷爷宝爷，那他都可能会是我们接下来的。那所以定位也是哈，那卫星定位它可能它虽然是很容易定位清楚，但它费用高，操作的难度高，然后它需要就是随时的它需要定期的蓄电这件事情。所以我们目前使用率最高的其实就是爱心手链哈。那爱心手链现在呢还有两组号码，一组号码就是手链的编号，一组就是协寻的专线。它有一个很大的优点，就是它不容易走失，它不容易泄露个人的资料，它的制作成本低，它的使用的那个操作也比较容易。那我们就要提出，那如果在这样好的一个已经是最好最容易上手成本最低的这样的手链，我们有没有在进化的可能？所以我们就提出一个 NFC 防走失智慧手环。那在做这件事情当中，其实我们觉得这个案子跟大家前面刚刚讲的几个案例，其实最大的不同就是我们其实是一个联合提案。那这联合提案里头有一家是基金会，有老人基金老人福利协会联盟，老人福利推动联盟。那这里面呢，因为毕加斯基金会其实有一个很重要的协力单位，就是屏东基督教医院。那屏东基督教医院拥有一个 NFC 运用在协寻的专利，所以用资讯能力来解决问题，本来就是毕加斯基金会跟屏东基督教医院在发展服务当中非常重要的核心能力。所以我们有这样子的一个能力以外，我们要加上一个我们说通路，就是它的涵盖量最多的就是老盟。老盟大概现在是有全省最多承办就是老爱的手环的这个业务的单位，所以加上我们这两个单位，我们才能够做资源更好的整合。然后台科大基金会如果支持我们这个计划的话，我们才能把它的效益做到更好。所以接下来开发的历程就请我们资讯长赵胜。哎，不对，谢谢文珍妹妹的介绍，她是会叫姐，对不对？那我想这边很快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说当初为什么我们会发展这样子的服务。刚才大家有举手，再举一次手，举手是最好的那个防止打瞌睡的方法。之前有听过爱心手链的举个手，有用爱心手链过，真的有帮助这个老人协寻的，再举个手。啊，没有，有的话我本来要颁奖的，好可惜，没关系，我们还有机会。我们知道爱的手链呢，它的应用是这样，基本上就是我发现一个，基本上就是发现一个怪怪的老人家或者是怎样，他可能觉得可能他走失或怎样子，好待在公园里，待了可能一人下午也不知道怎样，我可能就是去看他的这个手链的号码，还有这个电话，那透过拨打这个协寻电话到这个 call center 呢 ，call center 会去查这个编号，那再去告诉这个拨打电话的协寻者。这个老人可能是需要你帮助的人，那再然后再把这个后续的处理流程去这样子去完成，所以基本上这样子的一个过程，它可能是有一些好复杂的。就像各位如果发现一个怪怪老人家，你走过去还我还要先去翻这个手链，然后打个电话，然后在旁边等，可能是会有一些复杂的哈。所以我们就在思考说，现在这个资通讯产业，我们讲 ICT 产业已经非常发展非常成熟，尤其在台湾。资通讯产业非常发达，电信不管各方面都已经涵盖率都非常高。那我们在想说，怎么样能够把这样子的东西和一些智慧结合？那这样子的东西，我们怎么样去再进化、去再造它？我们就在思考。那每个，我相信现在每个大家都有手机，所以我们刚才谈到一件事，就是 NFC。我相信在座可能很多人都还没有听过NFC 或者是从来还没使用过 NFC， 连怎么打开它都不清楚。那 NFC， 我大概跟各位说明一下 ，NFC 这边不用看，我看就好，因为它是一个很复杂的东西。基本上来讲，我放这个表示说我好像我看得懂啊。那基本上大家看下面红色的就好，因为红色就是比较简而言之的，就是说它是一个在近距离通讯的一种技术，也就是说两个不同的装置它要能沟通，透过这个 NFC 呢，它在5到10公分可以去传输资料。我举个简单的例子，像大家悠游卡很简单吧，你们不用知道这个，你只要知道把卡片放上去你就可以过去。 eTag 我不想举 eTag 啊，因为这个不过没办法， eTag 现在很流行嘛，对不对？那车子开过去这个费用就扣掉了，开没有开过去也可能就扣掉，现在还是这种状况。那当然呢，后面可能是非常复杂的，但是呢
我们希望让学习能变得很简单。那为什么用 NFC 呢？我们可以看到，其实这个智慧型手机的成长是非常快速的。那 NFC 近几年来，它的这个搭载 NFC 手机哈，成长非常快速。早期可能是中高阶的手机，哦，现在可能慢慢低阶手机也会搭载这个 NFC 的装置。那为什么？最主要是因为 NFC 手机现在开始会应用在小额支付。哦，如果大家早期可能都会，两三年前这个买智慧型手机，人家说，哎，你要不要开热点？开热点。我可能也不知道开热点是什么，现在大家都应该都知道开热点是什么，就分享你的网路。我想未来两三年，可能一两年后，常使用的 NFC 以后，你们大家就会很习惯，知道哎 NFC 到底是一个什么样子的东西。好，那 NFC 其实也不是只有刚刚我们讲到协寻这个议题，其实在各个领域，包括其他国家已经有很多的案例，包括这个电子钱包，刚才讲到悠游卡这些服务。那另外这边有一个报道指出。如果你使用 NFC 这样子的服务，你愿意在什么样子的产业去使用它？像这边我们看到高达86%的人，他认为去超市的话呢，他愿意用这个手机 NFC 去付款，或者是你过这个机票呢，电子机票或者是看电影。那么我们希望做的一件事就是，我们希望让协寻也能用 NFC 这件事情。那 NFC 最大优点。当初我们在设计这个东西，就是说，因为我们要照顾的这些人，可能他是弱势族群，我们很难让他们去购置一个说可能要5-6千块，他可以可能会主动发射这个 GPS 位置讯息这种卫星定位器。所以我们第一个考量就是费用要低，第二个他要很好维护，因为你戴在老人家手上，你不能让他坏掉哦。第二个他也不太可能会去充电，你要教他会充电，可能教个一年还不会吧。好，那简单，最后。配对时间要快，所以 NFC 都符合这样子的特性。我们希望让学习变容易，所以基本上呢，这边看到好像很复杂。事实上，大家要做的只有一件事，就是拿你的手机打开 NFC 去感应你的这个有需要帮助长者的这个手腕。后面呢，都交给我们。后面我们有一个云端的服务，基本上他会去比对，第一个他会去抓到这个协寻者他的位置，第二个。手环上面的资讯都是加密的，所以 也要在我们的这个云端这个服务，它才能有办法去解密。第三个会根据你的 GPS 去找到你最近的安置点。那 第三个另外一点就是提到说，就是老人家如果 他不是这个在这个通报区的话，当然我不用去通报。比如说他在家前面走一走，你就硬要这个叫这个警局带他回去，也不太对嘛。所以其实这样很多的东西在传统的。服务里面可能是没有办法做到的，但是呢，透过一些资通讯产业的创新、应用技术的服务的创新，那我们可以让这样子的流程更简单。所有的事情它都在同一时间内，包括通知家属、告知这个安置点，都在我们这云端去服务去完成。那我这边很快的秀一下我们这个整个应用的画面，可以看到，拿起你的手机，很重要的，你不需要安装 APP。因为当初我们在开发这个产品的这个服务的时候，最重要就是我也来不及等你装了 APP 再做这件事情。你只要打开你的手机，开启 NFC 去感应这个手环，后续你只要能输，只要把你手机电话号码输入进去，你就会启动整个后续的安置作业。所以应该讲起来是很简单、很简单的一件事情。那么在协寻中心端呢，我们在收到你的讯息之后，基本上我们可以在同一时间去做家属的通知、警觉通知，或者在通报者。有没有需要协助这些事情？好，可以看到我们的这个协寻手环，它的这个样式大概是这样子。基本上我们有还是有保留传统爱心手链的优势，包括手机号码或者是这个服务中心号码。那第二个就是说，我们设计的是防拆扣，因为老人他很可能会不喜欢戴或者是这样，但是我们设计的防拆扣让它不容易拆下来哦。那么第三个就是技术都藏在里面了，所以。这是一个非常简单，然后能够去应用在协寻端的一个服务。那么可以看到，基本上我们申请手环会有一个申请的网站，上去做一些申请资料的填写。填写完之后呢，根据你的这个不同的情况，有些可能他身心障碍，或者是他有这个低收入的，那可能是免费。那有些他可能是预防性的，他可能会需要收一些费用。那填写完资料以后呢，把这些资料寄到服务。中心，那服务中心开通之后呢，会把手环寄给这个需要的这个长者的，由家人替他这个戴上就可以了。
那么可以看到我们在后端可以看到我们通报的记录，包括我们这个通报的位置点，然后最近的安置点都会秀在上面。好，最后我想这个是一个在传统的这个应用技术上面在做创新的一个过程。那么我相信经过我讲完，大家头上这颗灯应该有一点亮了，对不对？我想待会我们会有一个座谈会，我们会可以再多多讨论。好，那我想今天的报告到这边，谢谢。以及文珍姐的分享，那我们先让大家再休息一下，再 recap 一下，我们现在什么叫做 NFC 的手环？那我们现在有一场一个简短的影片来进行分享。就你的手机，人人有手机，加上你的爱心，发挥同理心，靠近他，阿贝你好。帮助他，快快快！手机，这里，比一下，找回家。NFC， 让他回家去。面对啊，我知道哪顿去啊。好，看完这两个非常触鼻的影片呢，大家都会知道说到底 NFC 在手机里面的哪一个地方，然后打开它可以怎么应用它。那在路上如果看到黄色小手圈戴在老人家的手上的话，请勇敢的尝试第一次就去逼一下吧。